台湾有一条新长的铁路支线——东西线。东西线全长有14.1公里，对丰原分支出来，中间有浦口、石冈、梅子、东西、安道的车头。东西线在民国47年3月14开工，首班列车47年12月26日试运转，48年正月12日正式通车，到80年9月初日停驶。东西线呢对丰原车头分支出来的支线，你也看到的是丰原车头要开往东西线的列车。丰原站开出之后，先同本线平行北上行驶，到大甲溪南岸将转入个台湾，右转朝东北方行驶。了当然东西线还在行驶的列车，过无几多百公尺就来到浦口站。浦口站有个月台，月台当过有个嘉义棚，了无人看守的一个政府站。离开浦口到石冈之前，有一个特别长的铁路封关。了是水科溪穿过东西支线，下到石冈水坝下乡，太甲溪高低的落差造成安详的瀑布奇景。过无几久就来到石冈车头，石冈车头进门，也是站内。真可惜，9日台铁同石冈车头综合转撇的。石冈车头的东西线唯一可以列车交会的车头，通车初期有站长、副站长、站务人员真多人。停驶之前，该为政府站无人看守的车头。人家看到的列车，当然还在行驶的彩电机车和4节车厢的情形。东西站一下开通，就开始做到去停驶，改为今日站为止。感觉上，也个东西线个主要个功能啦，所以运输了个太十三林场个业务。业务去，因为用现代化的关系，本来经营50年的
变做无30年了咧。其他呢，利用那个在木桥的之外呢，也他开始把水呢，也扩两条极限的论述。东西镇附近那个乡镇那个民生物资啦、肥料啦、水泥啊、建筑物的水泥啦，综合出出音乐综合头来位，还有附带那个学生的同学公共面的同群，加汽车样。他们就按法塔做下利用了，非常的兴旺。等到就是每行来，大概汽车业发展了后，到750里倍，50里倍考虑到讲，铁路局的个亏损常态，个地方民宿上的。利用了提出去做其他用途，民意还有经济问题，不得已已经停止啊。就这改做文化中心，也感觉最挺狠啦，因为那边一般的人都做用把每到大家公众都利用。也是啊，达到真安慰，也是感谢。当然会回应以往的个想法的问题。得多好啊！个以前个扣的个东西啊，插头的东西啊，看哪都转来，本大家看，个当时都推广东方的，抓到无50-60岁，50-60岁。有30-40岁，拿表比看，那个的东西啦，火车呀好咧，火机呀好咧，个的东西啊，个其他那多做到本地都太加参观了。对东西人以前用过了铁路人，迄唔係講真有意思的事情吧？個希望出來啊！香港開車還有無錢橋是來到梅子站，以前佢講真多梅樹，所以當地嘅人攏稱呼做梅樹下。梅子站一台上有一個假日牌，也係一個無人看守嘅政府站。人家看到嘅當然東西線還在行駛嘅情形。你啊，其實日旁內嘅聲音呢？當好奇探頭出來看列車要來嘛？你係以前賣菜嘅阿婆，專門坐鐵路東西線去上車嘅情形。開菜也係水果到東西，也係豐原去賣。你係鐵路最忠實嘅顧客，因為公路客運唔免開菜擔喺上車，所以佢專門坐火車開菜擔去東西在豐原賣。我想說冇快話啦，我卡，俺就說我聽做了忙中了菜了賣，俺就用開到土面，對車頭去，到車頭有人賣到就卡唔安全，俺就開到東西啲荷包車去。呢個油車加個蠻好腳的當樣，盡量安開到東西就蠻那去灰啦，3條巷東西南邊蠻那賣灰了賣就轉來了。安過後係有火車時，坐火車就較快活的，有火車好坐的嘛，坐到東西賣轉來，嘛坐火車轉來，坐快坐。冇行，而家就感覺要長。我當唔關事。係啊，跟我啊，真冇關係啊，冇火車好坐。我開車嘛艱苦的嘛，我種行路嘛真艱苦的。行過後了就較唔算賣的啦。火車停了，而家只要有繼續在賣菜就好了。冇繼續賣的啦。
树啊，开车还要专业嘅做完，跨过泰甲溪河，全長401公尺，有18個橋墩。過泰甲溪河，就會來到防空。呢個防空咧，東西線唯一嘅防空，叫做東西防空。防空全長將有23.4公尺。防空喺上面咧，東西線往打蘭嘅公路台三線，這段路就喺東西線前期嘅一段路，即係前江嘅一段路，有兩邊做下種水果，水果可以採收嘅時，當成年時，所以風光清靜。可惜這條鐵路毀掉了。你一來到東市車頭，你喺東市站內，你喺學生下車嘅前線，你喺中下嘅男、西來嘅學生，因為教官規定，西來學生坐前面3節車廂，所以你喺出口嘅坐喺西來學生嘅。西馬學生規定坐最後一節車廂，你一出口嘅坐喺西馬嘅學生。火車頭吼，阮細漢嘅時陣開始了一個地方啊，吼，嘛阮上下課吼，必須嘅交通工具，要麼吼，其實總配的總就，安尼現在東大爽啊，以前哦。看那相片都啲嘅哦，安靜哦，那同學同人講，咱東西有一個全台灣省哦，清江嘅火車頭，啊我兩晚吼，當然有，咱兩晚兩點吼都好到火車頭邊選嘛，啊所以吼，咱嘛唔知我觀光局吼都冇火車頭咧，嚇應該火車頭以前嘅相片，啊當然來問講，啊你安靜嘅火車頭做內行啊，啊我真係唔知。唔點我想講啊！啊，即係我同伊講嘅，同我心拄到，啊，跳人樣啊！啊，隔到講一道，我心肝都切到啊！是啊，因為吼，在勾起個以前吼，美好的回憶，美好回憶了，哎呦，很傷感，那種，哦，講起來真，唔知點樣去形容當時個情景嘅，你看吼。安靜嘅車頭。係啊，我以前吼上下課嘅時陣吼，係要喺火車度那個跳落來了，還有咧到個踢機上背有冇？做平衡，該做平衡感，來練那個美姿。我曾經參加正運縣運過啊，機吼是我練體操平衡最好的地方。對，還有我怕高。啊，鐵機剛剛好這樣子，然後，對，然後我就在上面練。啊，因為我哈很愛漂亮，我又需要說走路可以美美的。對，然後我就是到中會練個美姿啊。所以鐵路對我們來講受益良多。而且哦，跟沿線的風景來講，真的是很美啊，東江今年哦。啊，又很那種，因為可能哈連有山邊，你知道，給你那種很寧靜的那種，心靈很寧靜的這種感覺。然後它又有大甲大河啊過來，然後旁邊種下樹啊，跟以前的日本是跟宿舍哈，原來就感覺上就是說該那種溫馨的。那種田野那種感覺吼，就很舒服啊！你很寧靜啊！你唔係講衝人家都市啊！你吼有雜七雜八的那個景象啊！你。那你對東市車頭也很有印象？有啊，照我印象，那是我的最愛啊！所以也是我的最痛。了這東市線當時
现在营业时，柴田机车拖4只车厢，准备开车的情形。列位置的爱称呼其木台站长的杨站长，当然七班的情形。头前信号把手，迄所有列车进出站，做好爱站长亲身来搬转。也迄原来的东西车头正面，安江的东西车头，你无人看到都知道也迄东西车头。东西车头原来是安江。东西车头安江一个到位的标志，你无人到那位看到是比讲了东西站，安江的东西站，为了改为客家文化园区，将到位标志敲掉，因为金平义本人破坏到面目全非，感觉非常的痛心。也看到喺水塔的东西线通车初期，用蒸汽火车马拖列车来到东西站，日天来加水，也加水也水塔，也在真油加起来有物，按照历史加起来水塔都补唔hết，本车你买睇。敢若流落来水塔的脚掌。那条东西极限，你看，既然是改为脚踏车专用道，有希望将来让出来再利用那条线路，让出来发挥伊个功能，有乜个想法，有乜个看法？这个概念的想法，也同时现有的基地去。也个现有的路线可以改造，也个都市台中地区都市计划的捷运路线，因为东市站有广大的站场可以作为捷运车站的发车地。可以帮助东市4万人的交通便利，对于台中地区发生非常好的一种方针。所以，这交通对于人家的将带动观光事业。比起70线
更繁荣、更便利的一种交通方式。民国88年，經由台中央政府規劃下，鋪設柏油路及栽種樹木、花草，並保持部分的鐵通景觀。這係全省第一條停用鐵路改建為腳踏車專用道，這係全省第一條腳踏車專用道。